各位观众大家好，欢迎大家再次光临 RN 与 LM 频道。今日继续同大家分享白雪仙的演艺人生。今日就会继续讲这个白雪仙的电影回顾。1955年5月6日，姑嫂情深，白雪仙饰演张少英，同剧的就还有张英、陈艳龙、林妹妹、冯峰。1955年的5月，半夜奇谈，白雪仙饰演何爱云，同剧的还有张英、冯峰、周志成。1955年的6月9号，日月重光，白雪仙饰演阿花，同剧的还有任剑辉、胡峰、刘克轩。1955年的6月30号，船工春色，白雪仙饰演黄雪善，同剧还有周昆凌、张英、新马师曾。1955年的8月4号，阿秀，白雪仙饰演阿秀和狐仙，同剧还有罗剑郎、梁醒波。1955年的8月23号，银河抱月，白雪仙饰演伍月华，同剧的还有任剑辉、梁醒波、林妹妹、黄楚山。1955年8月26号，花都耳梦，白雪仙饰演杨玫瑰，同剧的还有任剑辉、梁醒波、凤凰女、黄楚山。1955年的9月3号，彩凤入谁家，白雪仙饰演刘婉兰，同剧还有新马师曾、罗剑郎、许英秀、蓝红。1955年的9月17号，情海恩仇，白雪仙饰演方静娴，合演的有胡峰、李石、黄楚山。1955年10月16号，禅前的水，白雪仙饰演花月影，同剧合演张英、吴君礼、李月清、阮兆辉。1955年10月27日，红忽女私奔，白雪仙饰演红忽女，同剧合演任剑辉、梁醒波。1955年11月15号，七世姻缘，咁呢一个咧就由七部歌唱片嘅精华片段剪翻出嚟噶。咁同剧咧就有白雪仙、任剑辉、新马师曾、方艳芬、何非凡、梁醒波。1955年12月2号，佛前紫梅花，白雪仙饰演潘艳玲，同剧演出任剑辉、胡峰、李月清、黄英琪。1955年12月7号，后窗，白雪仙呢就饰演这个女演员。咁呢套戏咧就系为咗纪念伊秋水嚟到拍摄嘅，所有参与嘅明星同埋工作人员咧就系为咗筹款，就交俾伊秋水嘅遗属，所以咧呢一套系义演嘅。咁参与演出嘅演员咧就包括任剑辉、吴楚凡、张活游、洪善女、梁醒波、
郭张英、江一帆、周坤玲、任剑辉、白雪仙等等。1955年12月25日，龙虎生歌戏凤凰，白雪仙就饰演何雪凤，同剧演出的有任剑辉、新马师曾、马少英。1956年1月6日，云想衣裳花想容，白雪仙就饰演吴光眉，同剧演出张英、欧阳剑、吴君丽、许英秀、刘克宣。1956年1月12日，小冤家，白雪仙饰演梅丽冰，同剧的有何非凡、梁醒波、郑碧影。1956年2月11日，满堂吉庆，白雪仙饰演张明珠和张淑妍，同剧有任剑辉、张英、梁醒波。1956年4月27日，苦海鸳鸯，白雪仙就饰演阿维的妻子，同剧的有罗剑郎、林丹红、长江、叶夏利、周婷婷和柠檬。1956年5月17日，慈母冢，白雪仙饰演祝慧卿，同剧的就有你我、张活友、李鹏飞。1956年8月17日，哑鬼还魂，白雪仙饰演丁香，同剧的有何非凡、黄万妮、梁醒波、李鹏飞。1956年10月26日，九子登科十状元，白雪仙就饰演李凤。咁呢套戏啦，又都系主要剪辑一啲红伶主演嘅歌唱片精华片段，咁嚟到组合而成嘅。咁就包括咗新马师曾演唱嘅《金叶谷》，任剑辉、白雪仙、欧阳剑演唱嘅《酒楼戏凤》，梁醒波、罗剑郎、凤凰女嘅《黑米养状元》，半日安、郑碧影嘅《大闹梅之府》，同埋石燕子演唱嘅《万恶淫为首》。咁将呢啲片段组合埋咧，就系呢套戏啦。跟住1956年11月22日，杜十娘路寻百宝箱，白雪仙饰演杜十娘，同剧嘅有任剑辉、新马师曾、李宝莹、林妹妹。1956年12月19日，碧血恩仇万古情，白雪仙饰演蔡梅艳，同剧有张活友、陈好球、石坚、林娇。好，今日同大家分享白雪仙的演艺人生，暂时分享到这里。喜欢这条片的朋友，请大家留言、点赞、分享，也希望大家多多订阅我们的 RN 与 RN 频道。下条片再见，拜拜。